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日常养生课堂。现在呀，天气干燥，很多人呢都喜欢敷面膜来补水。但是大家知道敷完面膜之后，到底是洗掉还是留着继续吸收呢？今天呀，就来告诉大家，到底该不该洗掉面膜。在敷面膜15到20分钟左右呢，面部就已经吸收完精华了，所以说剩下的面膜精华呢，皮肤基本上已经吸收不进去了。这个时候如果不清洗掉的话，不但无法让皮肤更好，还有可能出现闷痘的现象。就算是免洗的面膜和睡眠面膜呀，也是需要清洗的。大家都会感觉到敷完面膜之后呢，黏黏的，这个时候啊，就一定要洗掉了。特别是清洁面膜，对皮肤的刺激会更大。所以大家以后啊，在敷完面膜的时候，一定要将多余的精华擦掉或者是洗掉，防止面部闷痘。好了，晚上经常失眠，多半呀是肝脏不好了。想要养好肝脏，不再失眠，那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下睡前最不该做的3件事，伤肝还失眠。1、睡前生气。负面情绪呢，对于肝脏的伤害啊是不容小觑的，会让我们出现心情压抑、易烦易怒，还会导致内分泌失调。2、熬夜。很多喜欢熬夜通宵的人呀，都会出现一定的肝脏问题，因为在人体睡眠的时候呢，身体会进入到自我修复的状态下，但是过度的熬夜就会让肝脏过于疲劳了。3、吃烧焦食物。有很多人呀都会觉得烧焦的食物呢虽然不好吃了，但是又舍不得扔，但是这样的时候呢就会很容易伤害到肝脏，不建议大家食用。生活中要是有这3个习惯的话，就要改掉啦。总是担心自己甲状腺发炎，今天呢就来和大家分享3种食物，再馋都要忍一忍，伤害甲状腺，影响健康。1、火锅、麻辣烫等刺激性食物。这类食物中含有大量的调味品，比如说辣椒、花椒、麻椒、大蒜等。这类食物呢，会直接刺激到我们的甲状腺，不但会影响身体的内分泌，甚至会出现甲状腺结节等问题。2、螃蟹等海产品。尤其是本身甲状腺就有问题的朋友呀，这类食物就更要少吃了，因为这类食物中含有的微量元素和碘元素会刺激到我们的甲状腺，影响甲状腺的健康。3、含糖食物。人们在摄入大量的糖分之后呢，就会影响内分泌的稳定，也会影响甲状腺。所以大家在平时的时候啊，就要少吃这3种食物。大家在熬夜的时候有没有想过，经常熬夜会带给我们什么样的变化呢？今天呀，就和大家分享一下，当你经常熬夜的时候，身体会出现的3个变化。看完你还敢熬夜吗？1、视力下降。长期熬夜呀，不但会出现黑眼圈，眼睛还会因为长期的使用不当，进而出现眼睛疼痛、干涩等现象。长期的熬夜呢，还会导致我们的眼睛因为过度的劳累，出现视力下降的问题。2、血压升高。根据研究表明，经常的熬夜和睡眠不足是诱发血压升高的最大诱因。经常的熬夜呢，甚至会造成心血管的问题出现。3、经常生病，免疫力下降。经常熬夜的最大危害就是造成身体免疫力下降了。看完之后，大家还敢熬夜吗？有很多人都说每天8杯水能让皮肤更加的水润有光泽，但是秋季补水要注意2种补水养肤汤，在家自己就能做，喝出好皮肤。1、猪皮养肤汤。准备猪皮、米粉、白蜂蜜，先将猪皮熬煮到粘稠的状态，之后加入米粉，熬煮到融合。出锅的时候呢，加入蜂蜜就可以吃啦。每天吃一点，不但可以为皮肤补充水分，更能滋养毛发。2、百合银耳汤。女性朋友就可以多喝一点，因为这道补水汤呢，不但能够补水，还能滋阴润肺。
大家在家的时候啊，准备一些百合、银耳、莲子和冰糖，先将银耳和莲子用水泡开，之后啊，将所有的材料放在一起煮熟即可。今天分享的2道润肺补水汤呢，大人小孩都适合，而且呀，简单易操作，大家都可以试一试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